全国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顶尖赢家》节目，我是李建明。哇，今天的大盘啊，真的是非常的惨烈啊，好像土石流一样，开低走低是收最低啊。大盘收盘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，跌了188点。投资朋友，你看看今天的大盘的话呢，你有什么感觉？老师，今年不是会挑战9800上看万点吗？怎么大盘的话呢？从7月15号的高点啊，到今天的话呢，已经跌了400多点了。老师啊，会不会跌破9000点？投资朋友，你想想看哦，在7月15号那个当天，是不是全市场都很乐观，认为这个盘的话呢，还会继续创新高？可是为什么今天你的感觉是完全不同？老师，因为大盘跌啊。我要告诉各位啊，就是因为大盘表现不好，才看得出哦。一个老师选股的功力，而且呢，能够看出什么股票呢是真正下一个波段的主流。我说，如果现在指数是9500点啊，你要跟着我李建明李老师操作的话呢，你认为胜算有多少？老师，你不是说选股是获利的关键？我不是神啊，神仙打鼓都有时错，可是不是代表呢我的操作呢是一败涂地啊。我可以告诉各位啊，因为我们的选股呢很小心很谨慎。我说没有80%以上的把握的话呢，我不会随便出手，一出手就要势在必得。看你今天的大盘的话呢，你会觉得很恐慌啊，那是因为呢杀盘的中心在金融股啊。上个礼拜多少人在告诉各位呢，说电子股的话呢要开始走空了，你要把资金呢转到金融，转到传产。我举一档股票做例子啊，这一档股票呢是金融股里面呢最赚钱的公司，2881的富邦金。好，你看一下上个礼拜呢，你如果去追高抢进富邦金的话呢，到今天呢重挫破底。再来国泰金是一样，除权后它什么是一路往下跌啊，连跌4天了，天天跌不停。今天呢也是什么，也是重挫，所以今天是杀金融。可是你跟着我布局绩优的电子股的话呢，有一档股票，投资朋友呢，你如果是我的忠实观众，你很清楚啊，如数家珍啊。我说啊，这档股票的话呢是华人的泰斗啊，2329的什么华泰。你如果今天早上锁定我的盘中的扣讯，我今天带会员呢加码买进哦，因为8月1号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已经做什么第一次买进的动作。今天的话呢，加码买进在13.8附近。好，亲爱的投资朋友，你看一下，华泰今天最低多少？13.7哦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只要按照我盘中的指令，我不管你过去呢跟着什么样的老师，或者说呢你自己操作不顺利，你只要在今天开盘之前，你把手续办好，你锁定李老师的盘中扣讯，你把以前呢不涨的股票啊，比如说金融股啊，或者说呢可能一些弱势的电子股，赶快卖。转买进2329的华泰，就是这么一个动作，你的人生大不同哦。因为你看，13.7是最低嘛，我买13.8收多少？14.25。今天大盘收出188点，你锁定我，你们盘中扣讯呢，你当天获利3%哦。而且你看华泰的表现的话，又快要过高了。我们之前7月9号呢买在什么？刚刚发动的点，我说股票要买在会发动的点，不是要买在最低点。我们7月9号呢买进之后的话呢，波段涨幅45%，投资朋友，我不晓得你在何方，可是你7月9号之前，你把手续办好，跟着我们同步操作的话呢，45%哦，够不够？好，我们高档出清之后的话呢，我也告诉各位，上个礼拜8月1号呢，我们再度做买进的动作，今天加码买进哦。8月1号呢赚5%，今天买赚3%，加起来是8%哦。你看大盘最近是跌了400多点哦，跌了400多点，你跟着我们操作买进华泰的话呢，你是什么？轻松获利8%哦。可是如果你抱着金融股的话呢，老师啊，可是我金融股的话呢是追在高点的啊，我如果呢去做卖出的动作，我就是什么赔钱呢？投资没有？没有人规定股票赚钱才能卖，一定要汰弱换强啊！因为这个行情的话呢，一定要什么选择绩优的什么绩优的强势个股啊。那这些股票的话呢，不是说你打开报纸啊，
听到新闻媒体报道的话呢，都出现利多哦。我说高档放利多的话呢，我通常先卖一半再说哦。华泰，你今天有没有听到好消息？没有。你说8月1号呢，我为什么敢勇敢的带我会员做逢低买进的动作？因为前一天7月31号呢，外资大卖华泰什么3000多张，我说天大的好消息啊！没有这个利空啊，我还没办法让我的会员呢再次买在什么安全的买点。今天呢，有没有逆势上涨？有没有即将再创新高？啊，老师，可是华泰的话呢，你买是买10.4最早的时候啊，现在呢买13块多，我怎么买得下手？那也没有关系啊。上市上柜1400多档的股票，难道只有华泰可以买吗？我说你错过了华泰，我们要复制华泰飙涨的模式嘛。华泰之所以可以飙涨，是因为什么？哦，之前呢我已经分析全市场都不知道的消息，为什么？大家认为呢，只要申报转让啊，尤其是董事长杜巨源杜董事长，还有他的这个老婆啊，杨美说杨女士啊，7月2号申报转让呢2.73万张老师啊，大股东在卖，连老板都在卖，这个股票啊一定会跌。你要知道啊，他是申报转让给什么 ？Kingston 啊，他的大客户啊。也就是说呢，市场上有传言说呢，可能呢 Kingston 的话呢会入主华泰啊。当然呢，这个我们后来呢没有得到证实啊。我们不管是不是要入主，你看你的大客户呢都买你自家公司的股票，你认为这个是不是属于这种策略联盟？那就筹码面来看的话呢，当然呢是什么天大的利多啊！所以为什么之前我已经告诉各位，华泰呢本来要做减资，后来没有减资了。老板的话呢信誓旦旦，我们不减资。为什么不减资？因为他认为呢公司有很明显的什么，有做这个营运上的调整嘛。你看，比如说这个智慧型手机啊，或者所谓这个穿戴式装置的话呢，都需要用到华泰它的产品。所以不是说丰盛的族群呢，你看细品、日月光啊。跌得好惨，华泰就不能涨，没有这种道理。所以今年的话呢，很多的股票呢是属于转机型的。那这种转机型的股票，因为呢乏人问津嘛，筹码也相对比较稳定。华泰呢是不能融资融券操作的，所以呢筹码相对比较稳定嘛。所以为什么今天呢能够逆势上涨？好，你错过了华泰的话呢，我们也准备呢华泰第2的标股，我们今天呢再度做什么加码买进的动作。你不要等到我揭晓的时候呢，你才感叹，哎呀，好可惜哦，又错过了一档呢，像华泰这样呢很好的什么标股。我说啊，前度有缘人是标股不等人啊，我永远有时间等各位，可是标股会不会等各位呢？还好今天大盘是收188点哦，要不然的话呢，明天啊华泰第2的超级标股啊，你没有太多低点可以买，所以你今天想清楚，全市场呢只有是李建明老师呢帮你掌握未来的行情，而且呢。都是什么？挑选一些好的标的，让你呢重压，然后呢让你能够反败为胜。如果你认同我们的操作，持股集中，然后我们呢带进带出，你认同这样的操作的话呢，我真的希望投资朋友的话呢，你要赶快呢把手续办好，明天就是你反败为胜呢，能够什么连本带利赚回来呢绝佳的时机。那不要等到我揭晓过后的话呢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我再次提醒各位哦。因为大盘表现不好呢，所以华泰第2的超级标股这一档股票呢，第3季的营收会再度创下当季的历史新高，而且呢，有你不知道天大的力度。我们有台大商学院的一个研究团队的话呢，在support李老师啊，所以为什么呢？我会这么有把握？所以真的投资朋友呢，务必要好好把握呢华泰第2呢明天绝佳的进场时机。那么华泰，如果你还想买的话呢，一样，你只要呢真的呢很想买华泰。你就等待我下一次呢买进的时机，只要呢华泰呢还有另外一次绝佳的进场时机的话呢，我一样呢会带着我的全国的会员的话呢，勇敢的做买进的动作。所以真的希望投资朋友呢一定要把握这个难得的获利的机会。那么如果今天你手中的持股呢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今天特地开放免费的持股诊断，你要千万的记住哦，股票的话呢不是说比谁买的多哦，你一定要把呢弱势的股票呢要做一个汰弱换强的动作。所以呢。今天的话呢，你可以把你手中的持股呢告诉我们线上的服务人员，然后呢由我亲自呢帮你做一个持股的调整，这样的话呢才不会错过呢下个阶段的大行情。电话拨通，自然财运亨通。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